大家好，我小西木。第2期任意改虽然点赞没到5000，但是耐不住太多人催更我了，没办法，宠粉的我只能含泪更新了，请把宠粉打在公屏上。那么开始 ，music。妹妹版的小蛙。哥哥，谁能拒绝一个猫耳朵的蛙妹妹呢 ？Nice。绿茶妹妹版小蛙。哥哥，姐姐不会生气吧？哥，你尝一口。哥哥，你心疼。哥哥，你心疼。造孽！超可爱版的小蛙。奶，嘎，不要这样子啦！开不开心？话说今天可是情人节哦。对了，你们没有女朋友。我猜你们的弹幕全都是你的赞没了，不要那么认真嘛。那么在这个神圣的日子，自然要让我们磕的 CP 发一波糖。亲爱的，大嘴老公，老公，老公，很多人会质疑我说，你这么搞小蛙和大嘴他们是不是黑粉啊？其实不然，你们只看到了表层。我从2020年的时候就开始粉小蛙了，见证了小蛙和大嘴的感情历程，特别是那一次告白，两个人真的很配呀。节目的最后也是希望大家可以找到属于自己的那个他，和他一起像小蛙和大嘴这样，偶尔拌嘴，偶尔嬉戏，快快乐乐的度过每一天。祝大家情人节快乐！我是小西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